饶河是中国椴树蜜之乡，有亚洲唯一的国家级蜂种保护区，饶河东北黑蜂国家级自然保护区，被称为世界三大优质蜜源地。我们饶河这里三面环山，一面环水，具有得天独厚的自然屏障隔离条件，东北黑蜂就生活在这片原生态的环境里。天然的寒地椴树蜜源，优良的东北黑蜂蜂种，孕育了珍贵的饶河东北黑蜂椴树蜜。饶河东北黑蜂椴树蜜在国内外享有极高的赞誉。饶河东北黑蜂椴树蜜自明朝起就是皇家的贡品，在第33届世界蜂产品博览会上荣获金奖，也是我国首批原产地的地理标志保护产品。饶河东北黑蜂椴树蜜也连续多年被欧盟有机食品组织认证为有机绿色食品。百年黑蜂，伴您一生。我是韩学海，我推荐饶河东北黑蜂椴树蜜。